手游酷玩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手游酷玩的，在这里今天给大家带来依然是这个猫和老鼠的这个游戏视频。这地方发现了一个煎蛋糕，然后我想让给我那个队友，然后我这个队友视而不见啊，那我就拿走了。这地方找一下奶酪都在哪儿吧，我已经有两块蛋糕了，所以说已经足够了。那这个地方也是发现了两块奶酪了，但第三块我感觉应该就是在汤姆现在在的那啊，第三块也找到了，就在汤姆那个位置，那就没有关系了。前期只要大家找好这个奶酪的位置啊，然后就有一定的这个主动的权利了，可以找一下自己想搬哪块。这地方我出门应该是客厅，这个位置不知道汤姆会从哪个位置出来，我先把这个门打开。想了想还是算了啊，因为我现在这个位置我应该去帮队友啊，因为那个位置我的队友被打了，然后被抓着了，我兄弟开局也就三分钟，你就被也就两分钟你就被抓着了。也是咱家成功的推了这个奶酪，但是我现在还没有想到什么办法救我的这个队友。兄弟，我想救你，你别着急啊。这地方哎，完了，中了他一盘子，那我这地方砸一下，但是砸到自己了。那这地方我也是没有血了，我没啥办法啊，我先吃一个这个苹果，然后喝一口这个奶。这个地方大家不要着急救队友啊，他催的再急我也没有用啊，因为我这地方如果说我平白无故我就非得去救他，我把自己的命搭进去，那我家赢的希望就很少了。我这地方只能说我尽力帮他们拖延时间救一下他，然后让我的队友然后去解决一下这个奶酪的问题。我这地方先给他扎掉脚，然后直接把队友救下。这地方哇，他又被抓了。这地方我又来了一个队友，看看我俩能不能救他一下。这地方给他救下来之后，我看看这个汤姆的位置，我看到汤姆了，然后我引诱一下汤姆，但是汤姆没有上当，他又被抓了。真是我都不知道说啥好了，兄弟，真的。这地方还救他吗？我感觉没啥太大必要啊。这地方这个老汤姆应该是想抓我吧，然后我一直在这个热气炉这地方和他纠缠一下，然后这地方一个推车，兄弟，我的队友已经被放飞了，然后我还推到了我的队友，这就有点尴尬，把门关上，这地方看看他会不会出来。出来之后直接一个是机械三连击，然后管道逃跑，秀不秀啊？秀不秀？这地方管道逃跑之后呢，先开一个，哎呀妈呀，兄弟你咋个事儿？哎呦我的天，今天就非得搞我吗？他人呢？哎呀，我这地方可是相当的尴尬了，兄弟。直接一个管道逃跑大法，再一次跑啊，赶紧走！我这个地方这个板下来的也太是时候了吧？那这地方想办法看看上面有没有牛奶什么的啊，有。叉子怎么还在这？谁把叉子扔在这个牛奶里了，兄弟？那这地方也是省一个一技能，这个一技能算了，不能省，直接用吧。我们现在缺一个奶酪啊，找一找位置，想一想办法，这地方直接往上走，但是那个奶酪的位置有点太尴尬了。但是我的队友已经去搬了，我决定我想个办法，我看能不能接应一下我的队友。兄弟，你从这跳上来吧，我感觉你奶酪在这边推比较合适。对。这地方我家也是，老哥你在这坑我俩。哎，什么东西，我的天，兄弟你是啥？哎呀，这地方其实这地方我能走，直接走啊，没有关系，把门关上，然后拿一个这个杯子，然后刻一个这个一技能，但这样的话好像给队友卖了啊，没有关系，那个队友你先挺一挺啊，我家这个人已经开始推奶酪了。先把门打开，然后找一下对面这个位置，然后我再吃一口牛奶。但是这个地方前面有两个玻璃，然后这地方我撤了，但是我的这个队友好像完了，我也被扎了。哎，完了，我这个地方他这个技能预判有点准，但没有关系，我本身身为一个格斗技能，我能怕你吗，兄弟？我先刻一个这个血药，然后继续往前，不要让这个汤姆去破坏我们打这个地洞，我们先直接去找他。这地方已经不要太怕他了，如果这地方持续的怕他啊，那这个游戏没头了。但我感觉这个汤姆应该已经比我和那个人先一步到这个洞口了。
这地方吃一个这个蛋糕，补一下自己残余的血量。反正不吃也白不吃啊。我家那个队友在干嘛？下来呀、啊，兄弟，你在上面不行啊，我俩也打不过这个玩意儿啊。这地方直接用这个果盘看看能不能早点把这个通道打碎，但是手这样应该是费点劲。那这地方我要去救队友，但是他在这个位置，我直接一个三连，先把他打残血，然后这地方，兄弟，我劝你，你就别在那边浪了，你就直接那啥吧，直接管道先走啊。那我这个队友还是在跟那边浪，兄弟，管道先走，这地方不要太贪了，反正渡口已经开了，我们补完血再回来赶趟。然后这地方他刻了一个这个魔法罩子，然后我这个队友直接被抓了，我砸他两下，但没有啥用。这地方我到了这个位置，我可以救他，但是我那个队谁把炸弹打爆了？兄弟咋合计的？这个好像是我队友打的，完了我也被抓了，没有了，这把没有。哎，我那队友来的太晚了，而且还自己自作聪明，然后把那个炸弹给点燃了。啊，那这把直接结束了。哎，有点烦啊，兄弟，别这么玩啊！你这好像是在搞我们一样，你这是猫卧底吧？你是不是这期跑男看多了，就老鼠想当猫同伴啊，还想争个鼠王啥的啊？那今天的视频呢，到这里差不多要结束了啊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依然是这个猫和老鼠啊，今天玩的依然是这个剑士杰瑞。如果你喜欢此游戏，请关注我们水游酷玩；如果你不喜欢此游戏，请关注我们水游酷玩的其他游戏视频。感谢您的本期观看，让我们下期再见。